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张嘉麟张医师。我们今天接续上期的中风议题，讲了大部分的中风的过程、症状、治疗。今天最后一点点跟大家介绍最新中风治疗这个方式。如果你能够在及时的到达医院的话，它的效果是非常好的。我们今天要介绍机械式的取栓术。在过去，机械式的动脉取栓术还没有发展之前，一般到院时间黄金3小时是以血栓溶解剂为主。那么这个血栓溶解剂也只能对于我们过去所讲的柱孔性中风，也就是小中风效果好。但是对于大血管的脑中风，比如说内颈动脉、前脑动脉、中脑动脉，这个比较大血管的中风，效果也非常的不好。所以在10年前，国外就发展出机械式的取栓术。所以这个机械式的动脉取栓术，我们现在就以一个比较简单的道具来跟各位讲，如何用高科技的技术把动脉血栓取出来。跟观众用比较简单的道具介绍一下我们的动脉取栓术。假设我手上拿的这个是一个脑子里面大动脉，它是透明的，便于我们观看。这块黄色的是所谓的血块。动脉取栓术表示这块血管这边已经被血块堵到，血液从这边流不过去，造成后段这边的血管缺血，附近的脑神经已经缺血坏死。那么医生会用叫做动脉取栓术来做一个紧急的处理。如果操作好的话，血块完全取出来，在紧急的时间完成这个程序的话，我们动脉全部通畅，血管重新恢复血流，脑神经也会正常恢复运作。看到了动脉取栓导管最简单的结构分成一个叫内管，一个叫套管。那么一般来讲，内管会这样穿过去套管。假设现在已经是一个 OK 的取栓装置，我们再把刚刚这个血管已经有个血块堵到的模型两个开始操作。医生会从你的股动脉插入类似心导管的装置，经由心脏到脑部，颈动脉到脑的血管。那么血管进到这个器械进到我们脑血管之后，一直进来，内管会先穿过血块，就像这样子，内管及套管同时穿过血块，这就完成了我们的第一步。接下来第二步，医生会把内管取出。接下来医生会用一个装有支架的另外一个套管，一样从外面的套管穿进去。外面橘色这个套管慢慢退出来之后，支架就会张开，它是一个自动的开张技术。张开的支架会把血管整个包住。接下来这边有一个气球泵会充气，充气的目的就是阻断这边的血流，让这边有压力，我们可以把血块拉回来。当气球张开之后，医生就会慢慢将血块往回拉，血块跟着支架往回拉，慢慢拉的时候，血块也会慢慢的融化，终于到最后，我们把血块可以吸入到已经备好的容器里面。当血块完全出来之后，就完成了动脉取栓术。过去这些脑部的大血管阻塞，几乎是让医生束手无策。但是现在这10年来的发展，甚至于我们台湾已经有健保给付。刚开始一个病人可能要花个20万左右的费用，现在健保是给付
这个完全的给付这个费用。你如果能够在黄金8小时之内送到医院的话，你的存活机会是非常大的。平均有1半左右的病人在3个月的时间内可以恢复正常人的生活。因为你到达医院以后，动脉机械式取栓术要经过急诊科、神经内科、放射科、神经外科、麻醉科这5、6个科的医师的组合。通常能够在3个小时内送达医院的，其实比例并不高，只有1半以下，甚至于不到40%。所以各位在听完了张医师这些警讯及提醒之后，一定要好好注意自己的血压、自己的胆固醇，还有自己的肥胖、自己的血糖，这些都是发生中风的高危险群。而且是不是还有你有没有心律不整，你的颈动脉的内膜、中膜的回厚度是不是超出一般正常标准？这些都是你事先要预防的。尤其如果你是一个肥胖代谢症候群，你一定要把体重给减下来，好好保持你的运动。所以希望大家，如果你是小中风，请你3个小时之内到达医院，可以以血栓溶解剂来治疗。如果你是一个非常大的血管堵塞，发生严重的肢体瘫痪，一定要在8小时，最好是6小时之内到达医院，让医生团队将你所有的中风治疗，以高科技的方式来治疗，让你的中风不要留下很大的后遗症，对自己跟家人造成很大的负担。今天我们的节目就讲到这里，我们下次再见。针对癌症以及所有以前神经退化性的疾病，比如说中风、阿兹海默症、帕金森氏症、小脑萎缩症以及脊髓损伤症，这些过去已经没有办法突破瓶颈的疾病，未来我们都建议把希望寄托在干细胞身上。因此，基于这几个考量，卫福部在107年的9月6号，也就是2年多以前，公告了特管办法。里面的附表3有6大项，我们可以施做的，包括免疫细胞治疗癌症，以及干细胞自体的干细胞治疗所谓的皮肤缺损，以及所谓神经退化性疾病，这些都是已经合法可以在医疗院所使用。那么这些细胞的施作来源、好处坏处，谁可以做，谁不能做，怎么做，做了以后什么副作用，做多久？还有一项就是瑞士3合1细胞培养免疫生态，简称胸腺生态。这个胸腺生态在瑞士已经有70年的历史，包括过去的很多抗老回春，包括很多的癌症病人以及慢性病的病人都是喜欢而且认定这种新的疗法。这样的疗法在台湾进行的时候，要经过卫福部的合法申请。每个使用者必须填了7项的文件，包括诊断证明，包括病历，包括同意书、委托书、自用切结书。我们送卫福部7个工作天，就可以由卫福部发给一个核准函，上面有卫福部盖章认定合法可以进口的卫生福利部食品药物管理署准予进口。施打的时候，我们的护士会在你的面前帮你拨针点胶。你申请跟卫福部申请的是什么样的品项，我们打的就是什么样的品项。每一次都会把数量跟你所施打的物品品项清清楚楚的呈现在病人面前。甚至于这种疗法在国际的期刊上已经有60篇的发表的正式效果的医学期刊论文，包括16篇至于癌症的一种疗效，以及高血压、糖尿病、中风、心肌梗塞、B 型肝炎、C 型肝炎的慢性肝炎、洗肾病人，还有精子、卵子的回春、慢性疾病的调养，都已经发表非常完整的论文在上面。另外，也有合并口服的胸腺生态及皮生态，作为平时口服的保养。所以这个是一个非常完整、有效，而且合法，由政府批准、合法盖章、个人专案申请的疗法。我们在所有跟各位介绍过的
自体免疫细胞回输、自体的干细胞回输，以及瑞士免疫胸腺生态的注射，这3种疗法，希望各位能够把这些疗法记在心里。如果各位观众你对这些细节也有兴趣的话，为什么他们治疗癌症？为什么他们治疗以前无法治疗的神经退化性疾病，像中风、阿兹海默症、小脑萎缩症以及脊髓损伤这些神经破坏已经没有办法恢复的疾病？现在的新希望。如果你对这个话题也有兴趣的话，欢迎你来跟我们一起讨论如何打，什么人可以打，什么人不能打，要打多久，哪里打，怎么打，剂量怎么样，有什么副作用，打了以后怎么样，会有什么这些相关的问题，我们可以给你很多最新的医疗资讯。欢迎你留言加入我们的讨论，我们能够用全力来帮助你解决你的疑难杂症，帮助你解决很多很久很长期困扰你没有办法解决的问题。希望你到加入我们的粉丝团，成为我们的狂医秀狂粉的一份子，这样你当可以得到很多新的知识跟资讯。谢谢各位。希望大家及早认识预防医学，早日做好养生保健。赶快订阅我们的频道，开启小铃铛，这样就不会错过所有重要的日常健康生活保健常识哦。